我的女人我来宠的明星红毯，蔡少芬张晋合体走上红毯，蔡少芬一袭绿色亮片长裙现身，露出美背美到爆，而张晋一身灰色西装现身，儒雅绅士。拍照时两人现场撒糖，张晋各种配合蔡少芬摆 pose， 让许多网友十分羡慕。黄晓明杨颖一起合体走红毯，杨颖一袭花朵深 V 裙，大秀傲人身姿，夫妻俩一路相视而笑，含情脉脉。黄晓明更是一路扶着杨颖，小心翼翼的样子，的确是把虐狗的氛围推到了极致，也是甜齁了一票网友啊。邓超一路牵着孙俪走上红毯，孙俪身穿蓝色蕾丝礼服，打扮简约又不失优雅。拍照时邓超故意搞怪逗孙俪开心，半蹲在孙俪身旁，现场很多人都直呼这狗粮吃得饱饱的。董子健孙怡一起出席红毯，孙怡身穿一袭玫红色礼服，两人十指紧扣，原来爱真的像咳嗽一样藏都藏不住。孙怡满脸洋溢着幸福的笑容，真的有被他俩甜到。不少网友表示真夫妻就是好磕。杜江霍思燕合体亮相红毯，霍思燕身穿绿色拖尾长裙，整个人仙气飘飘。拍照的时候杜江很细心地帮霍思燕整理裙摆，真是太体贴了，画面看起来也是恩爱十足。